电影《邪猫剑客2》卡通动画电影声光效果最重要，但是台北有一位林小姐到电影院看的时候，竟然发现音效是有问题的。你当声音缓过去的时候，你听不到那个声音，你看得到字幕有那一句话，可是你听不到。 因为它在环绕。林小姐在1月7号去公馆知名影城看《邪猫剑客2》中文版，开演不久之后就发现歌曲只听得到人声，音乐很小声，甚至听不到。向影城反映得到的答案只是技师会上播映室看。你画面上看得到，比如说他在弹奏乐器，可你听不到这乐器的声音，歌声也是时有时无，那个观影的感受是很差的。我们实际来到这间电影院，依照林小姐的描述，当时画面的焦点来到右边的时候，会突然没有声音，就像这样。 林小姐忍耐看完整场电影，找技师沟通，但是对方坚持没有问题。直到林小姐表示自己有相关的音效专业，技师才承认说自己是基层人员，没有办法。事后电影院补偿1张免费的兑换券，但不愿对外做出说明。电影院音响有损坏，那故意不告知消费者，做这个决策的主管就很可能构成诈欺取财罪。 放假开心看电影，花了钱却败兴而归。虽然电影院有做出补偿，但对观众来说，生命中已经白白浪费了那1个小时40分钟。记者杨7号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，还有富含胶原蛋白，还有粘多糖、低脂肪的高蛋白，肉质鲜嫩 ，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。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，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。享有折扣哦。